同在。早上要跟大家来查考认识真神得平安。早上要同大家查考认识真神得平安。啊，我们俗语有句话这样讲。我哋俗语有句说话咁样讲。啊，说有钱没钱没关系。讲到有钱冇钱唔紧要。平安就是福。平安就是福。啊，也就是说啊，一个人如果没有平安，就是说如果一个人没有平安，就是有很多钱财他也不会觉得幸福，就算是有很多的钱财他都不会觉得很幸福。所以平安非常宝贵。所以平安非常宝贵。有些人虽然很热心拜神，有一些人虽然很热心拜神，但却得不到平安，但是却是得不到平安。原因啊，是因为没有真正拜到真神。原因是因为没有真正地拜到真神，就是没有拜到这一位是平安的神，就是没有拜到这一位赐平安的神。所以我们拜神有需要认识真神，所以我们拜神就有需要去认识真神，认识真神敬拜真神，认识真神敬拜真神，这样我们就可以从神领受平安，这样我们就可以从神领受平安。那真神应该具备哪些条件呢？那真神应该具备哪些条件呢？第一个，第一，我们来看出埃及记的第三章。我们来看出埃及记第三章。出埃及记三章十四节。出埃及记第三章第十四节。出埃及记三章十四节。出埃及记三章十四节第十四节，神对摩西说：我是自有永有的。又说：你要对以色列人这样说，那自有打发我到你们这里来。这里是神对摩西所讲的。这里是神对摩西所讲的。说我是自由拥有的。讲话我是自由永有的。所以真神是自由拥有的。所以真神是自由永有的。真神如果有人生他，有人造他。如果一个神是有人去造他出来的话，那生他的比他伟大，造他的也比他伟大。那生这个神出来，以及造这个人，造这个神出来的人都会比他伟大。这样他就没有资格做神。那他就没有资格做神了。真神是自己有，永远有的。真神是自有永有的。他是万物的根源。他是万物的根源。这一位才是真神。这一位才是真神。所以我们所要敬拜的就是这一位创造万有的真神。所以我们要敬拜的就是这一位创造万有的真神。我们人都有拜神的本性。我们人都有拜神的本性。这个是神给人的。这个是神给人的。所以世界上大部分的人都在拜神。所以世界上大部分的人都在拜神。但是有时候就是没有拜到真神。但有时候就没有拜到真神。只是有那个拜神的心，这个是对的。只是有一个拜神的心。但没有认识真神，但系却冇认识到真神，所以什么都把它当作神来拜，所以咩都当系神嚟拜。像台湾有树木很大，他就把它称作神木，就拜他做神。好似台湾有啲树好大，就会叫嗰个做神木去，然后就去拜嗰个神。像这个石头哇，很奇怪，就把它绑个红柴叫做石头公。然后有啲石头个样好奇怪，就会将佢绑一条红绳，叫佢做石头公。像有些印度他们就拜牛，就好像印度有些会拜牛，叫做圣牛，叫做圣牛。台湾也有人拜狗，叫狗将军。台湾都有人拜狗，叫做狗将军。有些人拜河流像台湾的城隍爷，那个就是拜河作神。有些人会拜河流，就好像台湾的城隍爷就会拜河作神。有些人拜山，有些人拜日月星辰，有些人拜日月星辰。那有些人是拜古代的伟人，亦都有些人会拜古代的伟人，像关公、像马祖，好似关公、马祖。这些人对社会有贡献，呢啲人对社会有贡献，或是他有什么特色，或者佢有啲咩特色，所以有些人就尊敬他，所以有啲人就会尊敬佢，死后就把他封作神，死后就将佢封神，来当作神来拜，你当佢系神咁拜。那这些都是神所造的，呢一啲都系神所做嘅，万物是神造的，万物系神所做嘅，人也是神造的，人都系神所做嘅，他有生的开始。他有生的开始，有死的结束，有死作为结束，这个不是神，
这个不是神。真神是自由拥有的。真神是自由永有的。自己有永远有。自己有永远都有。是万物的根源。是万物的根源。这一位才是真神。这一位才是真神。这一位才值得我们敬拜。这一位才值得我们敬拜。他才能真正赐给我们平安。他才可以真正地赐给我们平安。我们来看罗马书的第一章。我们来看罗马书第一章。罗马书一章二十五节。罗马书第一章第二十五节。第一章第二十五节，第十五节，他们将神的真实变为虚谎，去敬拜侍奉受造之物，不敬奉那造物之主，主乃是可称颂的，直到永远。阿门。啊，这里讲啊，世人虽然知道拜神，呢度讲到虽然世人知道系要去拜神，但把神的真实变成虚假。但是他是将神的真实变成虚假。为什么？因为他们去拜侍奉那个塑造的东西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就是他们去敬拜那个受造的东西。有些拜植物，有些拜动物。有一些拜植物，有一些拜动物。有些拜矿物。有一些拜矿物。有些拜伟人。有一些去拜伟人。那这些啊，都是被造的。而这些全部都是被造的。那这种啊，就是虚假。这种就是虚假，因为这个不是真神，因为这个不是真神，真神不是这样的神，真神不是这样的神，说啊，不去敬拜那个造物的主，讲到他们不去敬拜造物的主，所以真神就是造物的主，所以真神就是造物的主，造天造地造我们人类，造天造地造我们人类，这个神才是真神，这个神才是真神，这一位神就是自己有永远有的神，这个神就是自己有永远都有的神，所以我们拜神，我们要认识这一位真神，所以我们拜神就要认识这一位真神，这样就可以从神得到平安，这样我们就可以从神得到平安，这个是第一个，这个是第一点。真神是自由拥有的神。真神是自由永有的神。第二个。第二。我们来看耶利米书的二十三章。我们来看耶利米书第二十三章。耶利米书二十三章二十三节。耶利米书二十三章第二十三节。第二十三节，耶和华说：我岂为近处的神呢？不为远处的神么？二十四节，第二十四节，耶和华说：人岂能在隐密处藏身，使我看不见他呢？耶和华说：我岂不充满天地么？这里就神就这样讲，我不，难道只是近处的神，不是也是远处的神吗？呢度神就讲到，唔通我净系近处嘅神咩？唔系，亦都系远处嘅神咩？因为他是全人类的神。因为神是全人类的神，人都是从他创造而来的，人都是由他创造而来的，万物都是他为我们所预备的，万物都是神为我们所预备的，所以神是全人类的神，所以神是全人类的神，神说人能够在隐秘处藏身让我看不见他吗？神说人可不可以在隐密处藏身让我看不见他呢？神说我难道不是充满天地吗？神说难道我不是充满天地？所以你怎么有可能藏起来让神看不到呢？所以我们怎有可能可以躲起等神见不到呢？因为你再到哪里神都在那里，因为无论我们在哪里都好，神都会在那里，他充满天地，充满宇宙万有，神充满天地，充满宇宙万有，所以作诗的人这样讲，所以作诗的人这样说，我如果到天上你在那里，我如果去到天上，你在那里。我如果到地底下，你也在那里。如果我去到地底下，你都会在那里。我如果有翅膀可以飞到海的极处，到地极，你也在那里。如果我有翅膀可以飞到去极处，你都会在那里。就是说不管我们到什么地方。意思就是无论我们去到什么地方，神都在那个地方，神都在那个地方，一样他都会监察我们，一样神都会监察着我们，一样他都可以看顾我们，一样神都会看顾我们，所以我们拜真神，所以我们拜真神，不管到什么地方神都跟我们同在，无论去到什么地方神都跟我们同在，不管你到哪里随时随地都可以跟他祷告，无论你去到哪里随时随地都可以跟神祷告，求他看顾，求他帮助，求神看顾，求神帮助，
帮助。因为这个神无所不在。因为这个神无所不在。所以啊，不管在什么地方祷告，神都会垂听。所以无论在什么地方都好，祷告神都会垂听。啊，在香港的教会祷告，神垂听。在香港教会祷告，神会垂听。在台湾啊，信啊一样的祷告，神也垂听。在台湾祷告，神一样都会垂听。在大陆一样祷告，神也垂听。在大陆都好，祷告神都会垂听。不管你在哪里祷告，神都垂听。无论你在哪里祷告，神都会垂听。只要你相信他，只要你相信神，你晓得依靠他，你知道去依靠神，随时随地神都可以看顾，随时随地神都会看顾，神都可以帮助，神都可以帮助。所以在一些我们想不到的意外里面，所以在一些我们想不到的意外里面，随时随地神都可以看顾我们，随时随地神都可以看顾我们，都可以帮助我们，都可以帮助我们。我们曾经有一个弟兄来信主，我们曾经有一个弟兄来信主，传道问他，传道问他，你怎么三层楼每一层楼都摆那么多神明啊？为什么你三层楼每层楼都放这么多神明呢？因为啊，如果鬼啊从楼下来，楼下有神明可以保护啊。然后这个人就说了，因为如果鬼从楼下来的话，楼下就可以有神明去保护。如果从啊这个楼上下来，三楼我也有神明可以保护啊。如果是由上面下来的话，那我三楼有神都可以有神明的保护。啊，所以啊，每一层我都摆啊。所以每一层我都摆，这个就是我们人的观念。这个就是我们人的观念。好像神在一楼就跑不到三楼，就好像神在一跑不到三楼去了，就好像鬼这样就可以跑去不到三楼。啊，那啊，这个就是人对神不了解。这个就是人对神不了解。其实啊，神无所不在。其实神无所不在。你到哪里，神都在那里。你去到哪里，神都在那里。所以啊，这个真神就是充满万有的神，所以真神就是充满万有的神。他创造宇宙万有，神创造宇宙万有，他的全能也托住万有，他的权能都是托住万有，所以他的灵无所不在，所以他的灵无所不在。因此啊，不管我们到什么地方，因此无论我们去到什么地方都好，神都可以看顾，都可以帮助，神都可以看顾，可以帮助。因为这个神无所不在，因为这个神无所不在，是天地的主，是天地的主。所以圣经说啊，这个神不需要你盖房子给他住。所以圣经说，这个神你不需要去为他而建一间屋住。神说啊，天是我的座位。神说天是他的座位。地是我的脚凳。地是他的脚凳。你有办法盖一间这么大房子给我住吗？你有没有办法可以建一间这么大的屋给我住呢？意思就是说，真神不需要人盖房子给他住。意思就是说，真神不需要人去建屋给他住。我们一般拜的神都要盖房子给他住。我们一般拜的神可能都要建一间屋给他住。但真神不需要我们盖房子给他住。但真神却是不需要我们为他而建一间屋，因为我们没办法盖这么大的房子给他住，因为我们没办法可以为他而建一间这么大的屋，因为他是充满万有的神，因为他是充满万有的神。这个才是真神，这个才是真神。这个神他充满万有，掌管万有，这个神充满万有，掌管万有。我们无论到哪里他都能看顾，我们无论去到哪里神都会看顾。第三个特色，第三个特色，我们来看约翰福音的第四章。我们来看约翰福音第四章。约翰福音四章二十四节，约翰福音第四章第二十四节，第四章第二十四节，第二十四节，神是个灵，所以拜他的必须用心灵和诚实拜他。这里讲神是一个灵，这里讲到神是一个灵，不是物质，不是物质。所以我们拜神的人，所以我们拜神的人，我们要用心灵和诚实来拜他，我们要用心灵诚实去拜神。因为他是一个灵，因为神是一个灵，他看重的是我们的内心，神看重的是我们内心，我们心里所想的一切他都知道，我们心里面所想的一切神都知道。所以啊，我们拜神就是要用心灵用诚实来拜他，所以我们拜神就是要用心灵和诚实去拜神，这样就可以得到神的喜悦，这样就可以得到神的喜悦。好像我们在唱诗，
好似我哋喺度唱诗。我们认识真神，我哋认识真神。我们就是从内心来赞美他。我哋就系从内心去赞美佢。我们等一下要祷告。我哋一阵间要祷告。我们认识真神，我哋认识真神。我们就是从内心来向他祷告。我哋就系从内心向神祷告。诚心诚意的向他祈求。诚心诚意向佢祈求。这样神就会悦纳。咁样神就会悦纳，就可以得神垂听，就可以得神垂听。这个就是用心灵、用诚实来拜他。呢个就系用心灵诚实去拜佢。所以拜真神就是用心灵诚实就可以。所以拜真神就系要用心灵诚实就可以啦。不需要拿东西来拜他，不需要。唔使攞啲咩去拜佢嘅。我们一般拜神的人都要拿东西给神吃，一般拜神可能都要攞啲嘢俾呢一个神食、啊。有时候用水果，有时候用鸡鸭鹅、啊，有时候用水果，有时候会用鸡，会用鸭，会用鹅、啊。这样子来拜他，咁样嚟去拜佢。其实啊，神不需要这些东西。其实神系唔需要呢一啲东西嘅。神造这些东西是为我们人造的。神系为神做呢一啲嘢系为咗我哋人去做嘅。是我们的需要。系我哋嘅需要。神不需要这些。神却系唔需要呢一啲嘅。神也这样讲。神也都咁样讲，我如果有需要吃的话，如果我有需要食嘅话，不要不必跟你讲啊，都唔使同你讲啦，因为一切都是我的啊，因为一切都系我嘅。天上的飞鸟，天上嘅飞鸟，地上的走兽，地上嘅走兽，海里的水族，海入边嘅水族，这一切都是神造的，呢一切都系神所做嘅。如果他有需要吃的话，如果神要食嘅话，不需要跟我们讲啊，根本唔需要同我哋讲，因为一切都是他的，因为一切都系佢嘅。其实神不需要这些东西，所以其实神系唔需要呢一啲嘢嘅。所以我们拜真神不需要用这些东西来拜他，所以我哋拜真神系唔需要用呢一啲嘢去拜佢。我们重要的就是这一颗心要带来。最重要的是我们要将我们的心带来，诚心诚意来敬拜他，诚心诚意去敬拜神，来唱诗赞美他，来唱诗赞美神，来向他祷告，来向他祷告，来聆听他的教导，来聆听神的教导，这样子神就会喜悦，这样神就会喜悦，神就会赐福，神就会赐福。这就是用心灵诚实来敬拜，这个就是用心灵诚实去敬拜，这个才是拜真神的方法，这个才是拜真神的方法。用心灵诚实所拜的，这个才是真神。用心灵诚实所拜的，这个才是真神。这个是第三个特色，这个是第三个特色。再一个特色，再多一个。我们来看创世纪的十七章，我们看创世纪第十七章，创世纪十七章第一节，创世纪第十七章第一节，创世纪第十七章第一节，第一节，亚伯兰年九十九岁的时候，耶和华向他显现，对他说：我是全能的神，你当在我面前作完全人。这里神对亚伯拉罕这样讲，呢度神对亚伯拉罕咁样讲，亚伯拉罕就。亚伯兰就是亚伯拉罕，亚伯兰就是亚伯拉罕，亚伯拉罕的意思就是多国的父的意思，亚伯拉罕的意思就是多国的父的意思，因为他要做信心的父，因为他要作为信心之父，所以神要他要有完全的信心，所以神要亚伯拉罕有完全的信心。神对他讲，我是全能的神，神对他讲，我是全能的神，因此你要在我面前做完全人，因此你要在我面前作为一个完全人。所以圣经讲亚伯拉罕所信的神，所以圣经所讲亚伯拉罕信的神，就是让没有变成有的神，就是将没有变成有的神，也是叫死人复活的神，也都是叫死人复活的神。没有变成有，就是他九十九岁神才应许他太太要生一个孩子。没有变成有，就是在亚伯拉罕九十九岁的时候，神应许他要生一个小朋友，根本不可能生啊，根本是不可能生的，都已经衰败了，都已经衰败了。但是只要神愿意，什么都有办法。但是只要神愿意，乜嘢都有办法。这个叫全能的神，这个叫做全能的神。亚伯拉罕能够相信，亚伯拉罕能够相信，神凭着信心，神的能力临到他，凭着信心，神的能力临到他，让他的身体恢复年轻，让他的身体恢复年轻。他的太太也是一样，他的太太也都是一样。所以啊，一个九十九岁，一个八十九岁，所以一个九十九岁，一个八十九岁，能够生育，可以生育。不但这样，
唔单止咁样。后来啊，这个亚伯拉罕太太死了之后，后来亚伯拉罕太太死咗之后，他又娶了一个，佢都再娶多个，又生了五六个孩子，再生多五六个小朋友。本来已经身体像死人一样的一个人，本来身体已经好似死人一样噶啦，有办法恢复青春啊，都有办法回复青春。撒拉也是一样啊，恢复青春啊。撒拉亦都系一样回复青春，啊、这个是很奇妙的。呢个系好奇妙嘅、啊。神有办法让没有变成有。神有办法将冇变成有，他是无所不能的神，神是无所不能的神，就像他创造万物，就好似佢创造万物，他说要有什么就有什么，他说要有啲乜嘢就有啲乜嘢，这一位才是真神，呢一位先至系真神，他是全能的神，他是全能的神，他也是生命的主，亦都系生命的主，他也可以让死人复活，他都可以让死人复活，这一位神就是全能的真神，这位神就是全能的真神。我们中国有一句话这样讲，中国有一句说话这样讲，说啊有山就有水，说话有山就有水，有山的地方一定有水，有山的地方一定有水，因为山上有很多树木，因为山上面有很多树木，水土能够做水土保持，可以作为水土一个保湿、那个水就会被吸住，慢慢流出来，水就会被吸住、水就会被吸住，然后慢慢流出来给我们用、那这个就是有山就有水，这个就是有山就有水、那有神就有鬼、有神就有鬼，也就是说、有真神但也有鬼神，意思就是说有真神也都会有鬼神、所以要分辨，要认识真神，所以要分辨，要认识真神，要不然就拜到鬼神了，如果不然就会拜到鬼神了、所以、我们需要拜神、需要认识真神，所以我们拜神就需要认识真神、那鬼神、就是神所创造的天使，鬼神就是神所创造的天使，因为骄傲，因为骄傲，不顺从神，不顺从神，想要跟神同等，想要同神同等，因为神也给他有相当的能力，因为神也都比天使有相当的能力、所以他就骄傲起来，所以天使就骄傲了，因为这样被神弃绝，因为这样所以被神弃绝，叫做黑暗的天使，变叫做黑暗的天使，叫做魔鬼，叫做魔鬼，这个就是鬼神，这个就是鬼神，他也能够行一些神迹，他也可以行一些神迹、但他不是全能的，但他却不是全能的，真神才是全能的，真神才是全能的，像神叫摩西带以色列百姓出埃及，就好像神叫摩西带以色列人出埃及、法老王不允许，法老王不允许，神就叫摩西行神迹，神就叫摩西行神迹，把拐杖丢下去变成一条蛇，将拐杖掉落地变成一条蛇，法老旁边那些术士把拐杖丢下去也变成一条蛇，法老旁边的术士将他们的拐杖掉落地都变成一条蛇，但摩西所变的蛇把他们的蛇全部吃掉，但摩西所变的蛇将他们的蛇全部都吃了、这个就是神的能力大过魔鬼的能力，这个就是神的能力大过魔鬼的能力，只有真神才是全能的，只有真神才是全能的，以利亚先知跟450个假先知斗法，以利亚先知和450个假先知斗法，看谁的神能够从天上降火把祭物烧掉就是真神，看看哪一边的神可以从天上降火将祭物烧了去，这个就是真正的神，那些假先知一直求，那些假先知一直求，又用刀划身体，又用刀去划身体、这个一般我们鸡童看做鸡童都是会这样做、一般我们做鸡祭祭童就是会用刀剖身体，就是会用刀去划自己的身体、那个灵邪灵附身剖没有关系那个邪灵附身的话这样划刮伤都不要紧，但是对身体很伤，很伤啊！但是对自己的身体，佢系好实好大嘅伤害。有时候要装假的，装是假装的，所以有时候是要假扮的、那假装你就要那个剖下去就只能到皮，不能到肉，这样。所以有时候挖落去的时候，就只可以刮到啲皮，就唔好刮到咁深去到啲肉。因为那个灵没有附身，你不能你剖下去不行的。因为当如果灵未附身的时候，你直接刮落去就搞唔掂啦。那这个就是邪灵的工作。这个就是邪灵的工作。是假神的工作。是假神的工作。他们就在那边一直跳，一直跳。他们就在那度一路跳一路跳。后来就换以利亚。
後來就換以利亞啦。以利亞禱告，神垂聽他的禱告。以利亞禱告，神垂聽佢嘅禱告。真的從天上降下火來，把所有的祭物都燒掉。真係從天上降火落嚟，將所有嘅祭物都燒咗去。來證明以利亞所拜的神是真神。嚟證明以利亞所拜嘅神係真神。所以真神是全能的。所以真神是全能的，假神魔鬼他不是全能的，假神魔鬼都不是全能的，虽然他也能够行一些神迹，虽然他们是可以行一些神迹，但是他的能力是有限的，但是他的能力却是有限的。在台湾以前他们 很多那个邪术，在台湾以前有很多那些邪术，就是山地，山地人很多邪术，就是那些山地的人有很多邪术。那现在大部分都来信耶稣了，大部分都来了信耶稣了。那以前那个邪术也是很厉害，以前那些邪术都很厉害，因为那个邪术可以做主人，人就会生病，因为那些邪术可以去咒助人家，然后人家就会生病，甚至会死掉，甚至会死所以有邪术的人大家都很怕他，所以识邪术的人大家都很怕他。那有一个行邪术的，他咒助一些人没有果效，有一些行邪术的人去咒助一些人没有果效，后来才知道那些都是我们教会的信徒，后来才知道原来那些都是我们教会的信徒，他就很不信邪，他就很不信邪，嘿，哪有这个可能，他就说哪有这样的可能呢。所以有一天晚上我们在聚会的时候，所以有一天夜晚我们在聚会的时候，他就准备要来挑战，他就准备要来挑战当他来到教会，我们已经在聚会了，当他来到教会我们已经在聚会了，当他来到教会的时候，当他来到教会的时候，神显了一个大神迹给他看，神显行了一个大神迹给他看，就是从天上有一道很大的光这样直接降下来，就是从天上有一道很大的光直接降下来，就降照在这个教会的会堂上面，就是照在这个会堂上面，马上会堂看不见，马上他就看不到会堂，看得到里面的人，见到里面的人，而那个光从那个光就射出那个光线，射到每个信徒的身上，然后那个光线就射到每个信徒的身上，当他看到这一幕的时候，当他见到这一幕的时候，他马上说哇，这个神我抵挡不住，我没办法抵挡，他马上就说了，这个神他没办法可以抵挡，所以就回去了，所以就回去了。后来他生病很严重，后来他病得很严重那个病就是全身都痛，那个病就是全身都很痛，所有的关节都痛，所有的关节都很痛，没办法下床，没办法落床那我们在山地的传道就去访问他，我们在山地的传道就去访问他，把耶稣的道理讲给他听，将耶稣的道理讲给他听那感谢神，神的怜悯，感谢神，神的怜悯，让他有信心，让他有信心，那就要带他来受洗，就要带他来受洗，因为洗礼就是要受洗归主，因为洗礼就是要受洗归主，来洗掉我们的罪，来洗去我们的罪，那要去带他去洗礼，然后带他去洗礼就是用担架要抬他到河边去洗礼，直头是要用担架抬他去河边洗礼，因为他没办法走路，因为他已经没办法行了，要从床铺抬到担架上抬不过来，为什么一摸 就痛了，就哀哀叫了，要从他将床抬去担架已经抬不掂了，因为他一掂他就觉得很痛后来那个传道说给他叫抬过来，后来传道就话啦，由佢叫，直接抬过嚟，硬把他抬过嚟，然之后就夹硬将佢抬过嚟，就抬去洗礼。主耶稣真的很怜悯他，主耶稣真系好怜悯佢。这样的一个人咁样嘅一个人，主耶稣怜悯他，主耶稣怜悯佢。洗礼罪得到赦免，洗礼罪得到赦免，病也马上得到医治，病亦都马上得到医治。四个人抬去洗礼，四个人抬佢去洗礼，自己走回来咧，自己行翻翻嚟，这个神迹真的很大。这个神迹很大那他就是行邪术的，他就是一个行邪术的人邪术就是靠着邪灵的工作来做事，邪术就是靠着邪灵的工作去行事这种往往会做主人，这种往往会咒主人那也能够行一些神迹，也都能够行一些神迹可以靠着邪术来赚钱，可以靠着邪术去赚钱也有这样的事，也都有这样的事但是这个是他的能力是有限的，但他的能力始终有限。那真神是全能的神，真神是全能的神，就是无所不能，
就是无所不能。所以无所不能的这一位才是真神。所以无所不能的这一位才是真神。因此我们拜神要拜这一位真神。因此我们拜神要拜这一位真神。这一位神跟我们才有关系啊。这一位神跟我们才有关系。因为他是造物的主啊。因为他是造物的主。我们呼吸的空气是他造的啊。我们呼吸的空气是他造的。啊，我们所晒的太阳是他造的啊。我们所晒的太阳是他造的。我们所喝的水，这个雨水也是他造的啊。我们所喝的水甚至雨水都是祂所做的、啊、所以、啊、这一切都是神的恩典，所以这一切都是神的恩典、啊、我们每天所吃的这些东西都是神预备的，我们每天所吃的一切都是神预备的、啊、所以这个神跟我们才有关系，所以这个神跟我们才有关系、啊、他是我们灵魂的父，祂是我们灵魂的父、啊、他爱我们世人，他爱我们世人，因此我们要拜的就是要拜这一位真神，因此我们要拜就是要拜这一位真神、啊、那拜这位真神就能够从神得到平安，拜这一位真神我们就可以从神得到平安、啊、我们可以来看约伯记的二十二章，我们可以来看约伯记第二十二章、啊、约伯记二十二章，约伯记第二十二章、啊、我们看二十一节，约伯记第二十二章第二十一节，第二十一节，你要认识神就得平安，福气也必临到你、啊、这里讲你要认识神，这里讲到你要认识神就是认识真神，就是认识真神、啊、就可以得到平安，就可以得到平安，福气也一定会临到你，福气也都一定会临到你、啊，所以啊，认识真神才能得平安得福气，所以认识真神才可以得平安得福气、啊、我爸爸以前很热心拜神，我爸爸以前很热心去拜神，因为他相信有神，因为他相信有神，他也很敬畏神，他也都很敬畏神、啊、所以他做人就 很比较正直，所以他做人比较正直、啊、村庄有什么事有什么要排解纠纷都去找他，村里面有什么事要 去调解一些纠纷都会去找他，大家认为这个人比较正直，因为大家认为这个人比较正直、啊、就是因为他很敬畏神，就是因为他很敬畏神，但是他很热心拜神，但是他很热心拜神，家庭不平安，但是家庭他是不平安，越拜越不平安，越拜越不平安，到最后走投无路，去到最后走投无路，因为为了我大哥的病、啊、钱已经花光了，因为为了大哥的病钱已经用完了，什么神也都拜了，什么神都拜了，还是得不到平安，仍然得不到平安、啊、最后就是信耶稣才得到平安，最后就是信耶稣才得到平安、啊、我们的亲戚来介绍我们去信耶稣，我们的亲戚来介绍我们去信耶稣，那个时候我已经两三岁了，那个时候我已经两三岁、啊、那个我出生那个阶段、啊、家里非常不平安，我出世的阶段家里很不平安、啊、所以我的爸爸给我取名叫福安，福气平安，就是盼望有福气有平安，所以我爸爸将我的名字改做、啊、盼望福安，就是希望我可以有福气和平安，但是就是得不到，但是就是得不到，一直到来信了耶稣才得到，一直去到信了耶稣才得到、啊、感谢神的恩典，感谢神的恩典、啊、真的盼啊、最后让他盼到了，最后都是被他盼到了，就是找到了真神，就是找到真神，当他到教会听道理，当他去到教会听道理，安息日听了一整天，安息日听了整天，弟兄姊妹又跟他做了很多见证，弟兄姊妹都跟他做了很多见证，一天下来他就能肯定信耶稣才是拜天上的真神，一天下来他就知道信耶稣才是信天上的真神、啊、他找到真神非常高兴，他找到真神非常高兴、啊、因为他本来都很信神的人、啊，因为他本来都是一个很信神的人，所以、啊、找到真神高兴得不得了，所以当他找到真神高兴得不得了、啊、回去就马上跟我祖母讲，回到去就马上跟我祖母讲，我们全家都要来信耶稣，我们全家都要来信耶稣，信耶稣才是拜天上的真神，信耶稣才是拜天上的真神，哇，我祖母听到耶稣两个字跳起来，我祖母听到耶稣两个字跳起来，非常生气、啊、非常生气，非常生气、啊、你如果跟人家去信耶稣，你如果跟人去信耶稣，我跟你断绝母子关系，我跟你断绝母子关系，我不跟你住了，我不跟你住了，我到我女儿那边去住，我去我女儿那边住，那你要给我准备两千斤稻子给我，两千斤的稻子，以前不是钱啊，都讲稻谷啊，然后就说要准备两千斤的稻子给他、啊、那个稻以前那个稻子就是钱、啊、以前那些稻子就是钱、啊、乡下就是这样、啊、乡下就是这样、啊，那 我爸爸看我祖母气得那样子，
爸爸见到祖母嬲到咁，不敢再讲说要信耶稣啊，就唔敢再讲要信耶稣啦。因为那个时候才到教会一次啊，因为嗰个时候先至啱啱去咗教会一次，信心还不够，信心仲系唔够。啊，那乡下，如果你的妈妈因为你去信耶稣这样子啊。离开你，哇！那你怎么在村庄怎么站得住啊？乡下如果因为你阿妈咁样，你信耶稣就离开你，咁你喺屋，你喺乡下点样可以站得住咧？啊，所以啊，他不敢讲要再信耶稣，所以佢就唔敢再讲要信耶稣啦。那是主耶稣爱我们，但主耶稣爱我哋，帮我们开了一条路，帮我哋开咗条路、啊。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晚上瞓觉嘅时候、啊，就让我爸爸做梦，就让我爸爸发梦，梦中啊，一个穿白衣的跟他讲。梦里边一个着白衫嘅人同佢讲，讲一个日子，某月某日，我没有记下来哦。讲一个日子给他，讲咗个日子，某月某日俾佢听。你我要拿一条药给你这个大儿子吃，我要攞啲药俾你呢个大儿子食。他的病一定会好，佢个病一定会好。那我父亲做了这个梦之后，咁当我爸爸发咗呢个梦之后，他就放在心里，佢就放喺心入边，就一直等到那一天，看会发生什么事，就一直等到嗰一日，睇下会发生咩事。结果那一天就是我祖母病倒那一天，结果就系嗰日就系我祖母病咗嘅嗰一日。我祖母那一次病倒就没有再起来啦。我个祖母嗰日病咗之后就冇再起嚟啦，因为他年纪也大，因为佢年纪都已经大啦。啊，那当他病倒的时候，当佢病倒嘅时候，才叫我爸爸去。先至叫我爸爸去，啊、跟我爸爸讲，同我爸爸讲，如果信耶稣真的有平安，如果信耶稣真系有平安，那你去信好了，咁你就去信啦。我不再阻挡你了，我唔再阻挡你啦。我父亲听了非常高兴，我爸爸听咗之后非常高兴，赶、啊、快又去教会聚会，然后马上就去教会聚会，也请教会的传道弟兄姊妹到我们家来讲道给我们一家人听，亦都请教会嘅弟兄嘅。传道去到我哋屋企讲道俾我哋嘅屋企人听，啊，帮我们一家祷告，帮我哋一家祷告。啊、感谢主，那一条药就是信耶稣。感谢主，原来嗰个药就系信耶稣、啊。主耶稣说啊，这一条药给你这个大儿子吃。主耶稣话呢一个药俾你嘅大儿子食，他的病一定会好。佢个病一定会好。果然借着祷告，主耶稣恩典，真的我大哥的病好起来。果然藉住祷告，我大哥嘅病真系好咗起嚟。一家人也得到平安，一家人都得到平安。啊、这个就是认识真神有平安。呢、这个就系认识真神有平安。以前啊，虽然很热心拜拜，以前虽然好热心去拜神，但是越拜越不平安。但系越拜越唔平安、啊，就是因为没有拜到真神。就系因为冇拜到真神。拜到真神之后，拜到真神之后，啊、神就赏赐这个平安，神就赏赐呢个平安，也赏赐福气，亦都赏赐福气、啊，就安排我们一个机会赚到一大笔钱，就要安排我哋有一个机会赚到一大笔钱。啊，那个是借着一个很大的水灾，嗰个系藉住一个好大嘅水灾。那个是五十年才一次的水灾，大水灾。五十年一次嘅大水灾。啊，把所有的农作物都冲掉。将所有嘅农作物都冲走咗。就发生在我们的地方中部。就发生咗喺我哋嘅地方，台湾嘅中部。啊、那我们有一块田很高。我哋有一块田系好高。那个水灌不到的。嗰个水系去唔到嘅。你一般都要种那些花生啦、啊，或是地瓜啦、啊哦。一般都系要种花生啊，或者种地瓜，哦就是番薯啊，番薯啊，那这些呀、啊、比较不需要水的东西。呢啲比较唔需要水嘅嘢、啊，因为都要用挑水来灌溉的。啊、因为喺咁高嘅地方都系要担啲水上去淋花嘅。但是那一年不晓得为什么在上面种花野菜啊，但系嗰年唔知点解会喺上面种菜，种三百多棵。种咗三百几棵、啊，那因为啊，所有的菜都冲走了。因为其他所有嘅菜都冲走了、啊、菜非常的贵，所以啲菜非常的贵、啊。一棵花椰菜可以卖一天的工价。就系话一棵菜可以卖到一日嘅工价。你说贵到什么程度？啊，贵到咩程度咧、啊？那一块小小的可以卖一年的工价咧。嗰块小小嘅就可以卖到一年嘅工价、哦。一年工价当时那个是很大的钱、啊、一年嘅工价当时系好多嘅钱。因为以前你没有地方赚钱。因为你以前冇地方赚钱。农忙的时候，啊，在流忙嘅时候，在农忙，在农忙的，就是在乡下啊，这个要耕种的时候。喺乡下要耕种嘅时候。啊，那你请人来帮忙。请人嚟帮忙。被请的人啊，会感激你，感激不尽啊。当你被请的人会非常感激你。青年看到啊，哇，感谢得不得了。
青年見到是非常之感激的，因為沒有地方賺錢啊，因為沒地方賺錢，你請他來幫你做事好像給他很大恩情啊，你請他來幫你做事好像給了他很多的恩情，所以那個時候這個一年的工價算很大的錢，所以那個時候一年的工價算是很多的錢，那就可以把欠人家的錢還光，就可以將欠人的錢全部都還完，又剩下一筆錢啊，然後再剩下一筆錢，然後再去借一點錢來蓋磚的房子哦，然後再去借少少錢去起磚的房子，因為以前我們住的房子是土的房子啊，因為以前泥土的房子，因為以前住的房子是用泥土整的房子，就是去田裡弄一塊一塊泥土這樣弄起來的啊，就是 去田裡面拿些泥土出來搭起來的，冬天那個風會跑進去的，冬天的風會吹進去的，下雨那個魚會掉下來的，落雨的魚是會掉進去的，是這樣的房子，是這樣的房子，那後來才蓋了這個磚的房子，去到之後才可以起到用磚的房子，那很多事神都賜福，很多事神都賜福，那這個就是神的恩典，这个就是神的恩典，所以啊，我们要认识真神，所以我们要认识真神，就可以得到平安，就可以得到平安，福气也会临到你，福气都会临到你，因此啊，我们拜神要认识真神，因此我们拜神要认识真神，这样才能够得到真正的平安，真正的福气，这样才可以得到真正的平安，真正的福气，早上我就讲到这个地方，早上就讲到这个地方，我们再来唱诗，我们再来唱诗第十二首第十二首。